哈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月20日解忧之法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：腓立比书4章6到7节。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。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。我的父亲大概是我今生看过最会挂虑的人了。他的强烈不安全感让他每晚半夜都要起床巡查家里一次，看看是否有小偷进来偷东西。他一生没有坐过飞机出国旅游，因他觉得飞机是最危险的交通工具，只要有一根小螺丝钉松掉，飞机就会解体发生空难。我常觉得父亲这样凡事挂虑的个性真是活得太辛苦了。当然个性是天生的，很难改变，但我总想，如果父亲从小就信主，就会懂得交托，也不会活得如此挂心了。肉身的父亲自己尚且活在挂虑的捆绑中，岂有办法帮助我凡事不要挂虑呢？还好我已经信主了，知道天上的父亲随时看顾我，我就不再凡事挂虑了。所谓凡事，不光指天大地大的事，而是指日常生活中的所有事情都可以带到神的面前去解决。自从信主后，我就学着凡事一无挂虑，把每天要面对的生命难处全数向神倾诉，求他赐下亮光，为我开路。虽说世上很少有人像我父亲那样挂虑，但挂虑是人的天性。人生在世，谁无挂虑呢？因我们带着肉体，又被时空限制，既无法掌握生死，又无法预知未来。面对生活中的大小事，当然就会牵挂与忧虑。我们该学会把一切忧虑卸给神，好让自己轻松释放，无忧无虑。这正是神给我们的应许，因为挂虑只会带来耗损与忧愁，恐惧与不安，有百害而无一利。何苦再被挂虑捆绑呢？凡事只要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我们所想所要的告诉神，就不要再挂虑了。这种凡事交托的心态，好比寄信，既已寄出，就相信信件一定会送到对方手里，不再怀疑寄丢了。我们若有这样相信交托的心志，神必定赏赐出人意外的平安。这种平安非世界所能给，这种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，帮助我们宁静安稳。让我们一无挂虑吧。纵使环境没有改变，重担依然存在，
因为有神，我们的心已不再愁苦，不再烦恼，任凭神一路带领。